目前他主要是之前有一个甲流的感染是吧？乙流的感染呀、哦，好的好的，行。那目前的主要症状就是有支气管炎，然后还有点鼻炎是吗？对，现在鼻炎好了，但是支气管炎还是咳嗽。咳嗽。然后姑娘，你感觉鼻子里边有分泌物吗？有吗？现在有，前2天有。有是吧？这个姑娘平时吃饭怎么样？她吃饭还可以。吃饭还可以哈。挺能吃的，咱们这样啊，孩子家长晚饭少吃一点，最好能吃个8分饱，晚饭少吃，好吗？然后平时小食品吃吗？小食品啊，对偶尔吃吧，但是我是尽量不让他吃的。对，最好控制，像面包、饼干、蛋糕、巧克力、饮料这些小食品尽量控制。除了咱们说的这个，还有别的不舒服没有？他现在就是咳嗽，这支气管都吃了好多药了都不管用，我感觉吃的药都已经没效果了。明白了，明白了，它是一个咳嗽日久伤阴的一个问题。我想这样子啊，咱们就针对他这个支气管炎这咳嗽，咱们拟定一个方子，咱们吃一吃。